阳光照在我的身上，在这黝黑的皮肤里面有很多丰富的维生素。 Yeah OK， 准备打开胸，往内往外，在每一天早上适当的时机晒晒你的头顶，晒晒太阳，对身体是好的哦。哎，我跟瑞说，如果补充你的钙质，没有太阳去照射的话，钙质在身体上也是很难吸收的哦。我跟你说一下，很多时候我们跳操的时候，试射的时候，也许它是晚上，也不一定。我告诉各位，就在这个时候跟着我们一起，感受你们在大白天沉浸在大自然的里面，好不好？换位置了吗？可以，换什么位置？换另外一边啊。不用，再来打开一下，敞开心胸。对，很好，活动一下上半身，对，背也顺便打下。OK， 把脚晃动一下，左腿，哇，你看你的核心，慢慢的，再一个，循序渐进，把胯打开来，很好。好，来，动作快一点点，一、二、三、四，对，五、六、七、八，很棒，就这样。往住哟！我已经流汗了，在室外还是感觉跟室内是不一样的。Let's go， 再一个，对，在大自然的天气里，可以吸着非常多的芬多精，跳操非常的舒服，还有大量的氧气哦。OK， 双手打开桌脚尖，再一个，很好，咱们看。很棒，跟着我们一起动作做对，把你的臀部激活一下。对，我们再一个 ，Come on，Yeah，Yeah， 很好，再一次，来 ，One more time， 跟着我们一起动作 ，Yeah， 好，来单边单臀动一下，动，左边先往后压一下，对，左边再压一次。很棒，就这感觉，很棒，再一次，对，来，我们换一边。在好天气的时候，也可以鼓励大家，可以带着你的设备，还有带着你的跳操垫，到户外跳跳操，也是很棒的一种感觉。做的拉筋放松，对不对？对。现在秋天快要到了 ，OK， 天气非常的凉爽，很适合大家。可以到户外去跳操，感受一下大自然的魅力。来，跟着我们的节奏持续动一下。就在今天，各位拿回你身体的主导权，开启你无限可能的人生。你一定是有无限的潜能等着被发挥，千万不要小看你自己。我们相信你可以，好不好？现在让懒惰离开，各位让消极离开，让负面离开。此时此刻，跟着我们一起。在音乐跟动作当中，找回原来你身体该有的正能量，同时散发出你眼中跟心中的光，然后开始看着你未来一片美好。透过跳操，让脑内啡多巴胺，让你的生命感觉更充满希望。来吧，不管你像是沮丧的、难过的，或心情愉快的、开心的，都可以一起在我们的当中，让我们一起兴奋跟快乐的来开启今天的跳操。 Come on， 激活完了，叫我们准备开始暖身。我们用持续几个操带大家身体暖起来。 Are you ready？ 你准备好了吗？ Come on， 准备好了帮我们刷好了，现在就让我们跟着一起音乐开始动起来吧。 Yeah， Come on， give me five， 充满着活力的人生，因为有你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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哈哈哈。然后你们要捕捉，因为有你啊！来 ，Let's go， 左右踏步，脚稍微抬高一点点。哦呀，对，跟着音乐节奏，在我词曲创作的歌曲里面 ，remix 版本里面跳起来，往右手，手刀往上，对，手不搭开，手指并起来，像敬礼一样的感觉，对。手刀，对，手刀，手指打开了，你手指会受伤哦。来，双手一起往上，
很好，手刀往上，每一个动作有力量，对。这个动作可以帮助我们的手臂越来越紧实，越来越紧致。划来右手画圈子，准备 ，OK， 很好，就这样，跟着我们的节奏，循序渐进动起来。动作简单不难，欢迎大家一起跟练跳起来，不要只是看哦。来，双手跟着音乐节奏，让你的心情愉悦、开心，才能达到最好的燃脂效果。一起雕塑身材，开心快乐的动起来，单手往上，嘿，你就是得胜者，嘿，对，嘿，很好，有好的情绪，快乐的感觉，也可以帮助你燃脂哦。Yeah， 心情愉快，做什么事都觉得开心。来，双手一起，要跳。Yeah， 天生赢家们，你是得胜者，切记。我们是独一无二的，我们是无可取代的。Yeah， 就是我们。Come on， Three, two, one, let's go。 OK， 往上。很好，再一次。来，双手。OK， 单手画圈。Yeah。很棒，再一次。来，双手。很棒，每个，加油！想跳起来，玉玉，你流汗了吗？我流汗了。你流汗了吗？我在室外跳操，很容易流汗。来，单手往上。嘿，嘿，嘿。开心快乐，在我们今天的美景当中，大自然里，跟着我们一起来，甩动你的全身，双手往上，对 ，Yeah， Yeah， 很棒 ，Yeah， 嘿，嘿 ，Oh Yeah， 哇，给自己鼓励一下，已经完成了第一首歌，但是呢，不要马上停下来，对，记得原地要稍微踏步一下下，好，保持一下你的心率，也可以喝口水。调整一下呼吸。当在今天，首先要告诉大家一下，我们今天的操呢，大家在大自然里面，让大家愉快开心的。如果是初学者的，也非常友好。亚女孩，你们更要好好的跳一下，好不好？来，我们不能休息太久了，赶快跟着我们的节奏跟音乐，再次动起来。来喽！这时候呢，要让你知道，不能养成公主病，但我们可以跳公主病，来改善圆肩驼背的操。Let's go， 一起来。原来是公主病。Yeah， 跟着我们的音乐节奏。Come on， 原地要踏步哈，保持你的心率。对 ，Oh yeah， 漂不漂亮？超漂亮的美景的。来，双手对战，扩圈夹背，很好，腋下夹紧。对，以手肘为圆心往外画圆的感觉。对，再一个，来，一起跟着我来叫一下。很好，手心向上夹着背。手肘尽量往后，对，让你的背部抬紧，对，就这感觉，对，好了，大自然里面，双手打开，呀，手心向下，手背碰手背，手心向下，做很好的一个延展，呀，深呼一吸口气，对，来，我们一起上推下拉，左右脚点地，手臂碰耳朵，动作看起来其实不会太难。你可以尝试一下，跟着做，对，很好，在音乐节奏，抬头挺胸，对，很棒，就这样，再坚持一下，呀，很好，来准备，换动作，来，右手，左手，对，很好，跟着，再一次，呀。抬头挺胸，左右，来，双手比站扩胸夹背，很好，压夹背，压，手心向上，再一次，动作做对，效果加倍，一，
二三，一起叫一下，踏左右踏步，手心夹着背，要感觉背酸酸的哦，不能夹了没感觉哦。对，来双手打开，哇，手心上下好舒服，哇，就这感觉，来吧，充满光亮的人生，一起起航吧，要，手一碰耳朵，对，持续跟着我们动一下。好，动作要做对哦，每一个会感觉手背肩膀都酸酸的是正常现象。对，屁股向后坐，微微点地，腰背挺直，改成圆肩驼背，让你2024昂首阔步，右左右左，很好，再一个，好呀，开始，手抬高不要放下来啊，再一个，对，抬高，不放下来，对，不放下来，对，对，这样不会酸，对，同意，哎，你又放下来了，对，一、二、三、四、五、六、七、八，呀，哎呀，这种感觉，这种感觉，哇，太舒服了，是不是很开心？一身的汗。哗哗哗的流，你有像我这么哗哗哗的流吗？你有没有流汗的？有爆汗的帮我们刷一下爆汗，有像觉得已经开始心情变开心的帮我们刷开心。对，有没有觉得当你一动起来之后，你就会觉得生命有一种节奏，而这个节奏被你带着走。对，而不是你被节奏、被世界、被繁忙带着走。对，是你拿回了主导权，要带着他们向前走。对，好吗？就这种感觉，就像是天空的乌云就这样子被你手一挥它就不见了。每次跳槽你就要像一个魔术师，你能把那个烦恼、对忧愁、压力 match match 就变不见了。来吧，让我们用热烈的掌声来欢迎魔术先生，一起跟着我们全身起火动起来。 match oh yeah， 跟着节奏动起来，手画圈哈，开心哦，Let's go。先画圈，后画圈。旋我，手上所有挣脱，你的一夜迷惑。左右。每个风收一收，哪一滴坚持中。好，关节到活动活动。对。来下敲敲。上敲敲呀，上敲敲。只换手一动，给观众一个梦，压抑中有笑容。左右。左出牌，右出牌。当魔术先生。左出牌，右出牌。来，我们来游泳吧，来游一下吧，坐。对，蝶式，再一次蛙式，感受好像游在水里的清凉感，跑一下，跑跑跑跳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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蹲。再次高飞 ，OK， 原地踏步，调整呼吸，对，吸气吐气，好，不要着急，跟着节奏，我们再来变魔术 ，Go， 前画圈，后画圈，yeah. 来左右画圈。敲敲上敲敲，上敲敲，上敲敲。Oh yeah！ 总能接到回来，左右出牌，左出牌，右出牌。反过那只牛仔吗？你永远都猜不到。来蛙式，不要问我到底怎么才是真正。来蝶式，感觉感情才是真正。再一次，因为我是我哥，我只想你快乐。蝶式。跑跑跑跳，跑跑跑跳，跑跑跑，跑跑跑跳。再次高飞，跳，跳，一下，动一下，对，想不想不要有什么顾虑？想不想你的肩膀？哦，每天每倍。父母越来越小了啦。
好开心哦！来，展翅高飞。OK。好棒棒，好棒棒，好棒棒，好棒棒。呀，哇哦，过瘾过瘾，有没有爆汗了？哇，今天我跳的操呢都不算太难，对，但循序渐进，大家都能一步一步跟上。是，因为呢，今天呢在晚上跳操的时候，如果你是在晚上跳操，也可以下一次呢到户外的时候，记得打开这个视频，然后呢让你感受一下，哇，原来在户外跳操是多么舒服的一件事情。对，所以每一次呢在跳操，如果有不同的环境。不同场景，我为什么一大早要跑出来跳操？就是要给大家一个不同环境的沉浸式。对，在大自然里面，你会遇到很多的事情发生在这当中，虫鸣、鸟叫，来，你听看虫鸣声，鸟叫，海鸥，哦，海鸥是在海边，不是在这里。乌鸦，啊啊，不用你模仿，这个特效后期会做。OK， 所以。在这种大自然沉浸里面一听，我们瞬间可以听到了虫鸣鸟叫跟溪流的声音。来，三、二、一。OK， 来，不啰嗦，接下来我们用一个充满阳光的，让宅男走出来的，各位，不要只是玩手游，不要只玩电玩，跟着一起动起来吧！阳光宅男们，发挥你们阳光男孩女孩的东西，走个，就这个环境了，是不是？跟着我们起来。把你那心中充满阳光的一面展现出来，来，动作简单，跟着我们一起跳下毽子操先。循序渐进，学会这首操之后，本草纲目也会了，龙拳也会了，加油哦！加手。周杰音乐真的怎么听怎么那么好听，在不同的环境里听就是那种感觉是不一样的，不喜欢他都不行。对啊，真讨厌。来，你想干什么？他脚在空中变形，你可不可以拿起手机下个动作是什么？可以吗？来，右边，左边，右边，手上，手上，手上，李李，专注，加油！再这么没劲，不能跳脱了，这个影片会流到国际上面。因为太好看了，加手，从头一遍，很好。五号打开，左右加上手。高高过90度，很好，好，稍微难一点点，来，手画圈，吐气，用右手吐气，抬腿，抬头挺胸，对，让腰间的肥油咔咔往上掉。三四换左脚，二三四左手，很好。OK， 右脚，二三四五六七，发出手。OK， 加上手。好，换脚。来，
来侧面，一二，后面，后面，哦耶，可以吗？是不是节奏不会这么快？对，让你在练静止操的时候，不管你是要雕塑你曲线，或者要腹部能够做一些锻炼，或者全身的燃脂，这个操非常的好用，手部、脚部、核心都用到了。但是呢，可以慢慢的把动作练标准，这样子呢，《本草纲目》还有龙拳，大家就可以跟着一起跳。来，丽丽跳一个标准的侧面的踢腿给大家看一下。侧面的踢腿，这个来，来大腿该怎么样？对，哇塞，你看踢得真好，它像腰间，你看看，我的妈呀，这可难了。再踢一个，对，好，左脚，来看一下，对，哇。哎呦，哇哟，越踢越快了！哎呦，哇呀，好厉害啊！你怎么能在示范的时候做这么标准？平常的时候都划水呢？啊，你怎么做到这里？因为我叫划水兵啊，好吧，一个人脸皮厚还是有帮助的。好了，当然不管你动作做的标准不标准，都希望大家循序渐进。做久的一定要尽量把动作做标准，效果才会加倍，好吧 ？OK， 不啰嗦，不浪费时间，在这样美景之下，我们再来一首。简单的操对新朋友有好的轮手俯卧操，雕塑你手臂的线条。Let's go， 来吧，俯卧式的训练，二十秒、十秒间歇训练，预备。把你的左脚微微的弯曲，核心稳定，屁股翘起来，右手。对，想象自己是一个大型的发电机，风力发电。对，再一次，握持电风扇。吹进身的风，对，就这感觉。看着前方，核心稳定旋转的，对，看起来动作简单，但对你的身体的雕塑非常棒，也可以帮助你有效燃烧卡路里跟体脂肪。下一个动作，双手与肩同宽 ，3、2、1，Go！ 再一个，将你的对髋关节向前推，再一次跨。前推，再一个，踮脚，腰挺起来，因为你腰没有挺起来，对，你要一个这样的感觉，你看，腰要有这样挺起来的感觉，你们试试，停，对，腰挺哦，腰哟，好这样子 Five, ，OK， four, 这个动作很简单，左右摇摆 ，Three, two, one, stop， 很好，再一个，对，屁股向后坐，不要站姿，对不对？对，很好。左右摇摆二十秒，调整呼吸，继续动 ，Come on， 呀、yeah, ，就在这艳阳底下，人家说热不热？热，怕不怕？不怕，我只怕我老婆，其他不怕。OK， 三个动作做延伸 ，3、2、1， 下，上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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再一次。很棒，再一个呀，很好，完不看剩几秒，坚持上 ，OK， 就这四个动作可以吧？不难，你是初学者也能跟上，所以你不要随便的批评自己、论断自己、否定自己，赶快从沙发上、座位上起来，跟着我们再来动一下。第一个动作，来电风扇，前脚微微的弓，抬头挺胸，呀，过。3、2、1 stop， 很好，再一次，你就是一个大型的发电机，呀、yeah, ，对，是电风扇，很好，吹健身的风，很好，很是电风扇，吹健身的风 ，Come on， 再一个，坚持一下，把手摆起来，核心、手部、肩部，做一个很好的协调性的训练，这动作谁想出来的？太棒了，来。双手与肩同宽，这超神经的，怎么变这么好？ 3、2、1， 来接，腰弯，挺起来，往后弯，呀，呀，对，往前顶 ，Come on，Come on， 呀，呀，再一个，呀，哇，真过瘾，玩不打，打不打，呀，怎么样？有腰是不是？好酸呐、啊，对不对？加油，来休息一下下。左右摇摆，记得屁股要微蹲，好，微蹲 ，3、2、1， stop。
加上手部放后面，抬头挺胸，有效的雕塑你上半身的曲线，很好，改善你的假胯宽，左右摇摆，对， come on， 一起来跟着节奏动起来，非常的棒，最后来快完成了，左右， oh yeah， 做个延展，我们就完成这个操了，来吃饭，加油。3, 2, 1, set! OK! Yeah! 就这样 ,come on! 手伸直一点点，不用风过头。对，抬起来，抬头挺胸。对，整个。Oh yeah! 是不是很好？就这样跳完了。非常舒服就完成了。对。有没有暴汗的？帮我刷一下暴汗。有没有觉得跟上的？也帮我刷一下。因为我觉得这对新朋友友好，对，对我们男孩女孩们，这个操也是今年新编的，这样的一个复合操的训练，也让大家有一个不一样的训练方式。但不一定要看你总体燃烧的卡路里，是，你要知道在训练的过程当中有很多，它是一个无氧接有氧，所以呢，在训练里面，它会帮助你基础代谢提升。对，所以呢，跳操感觉看起来呢，有些人问说是有氧的吗？是有氧加无氧，所以不只是有氧，所以这个看起来呢。跳起来的效果呢更加猛。对，如果你是肌无力的，在这个当中，让你就变成肌有力。肌有力，肌有力，男有力也没有。全身都有力。对，让你的肌肉也有力量。怎么了？我怎么有线条了？我的妈呀！我的妈呀！我就说你是练武的奇才，你不相信？你看看，滑水都滑出肌肉来了。你看，就这样跟着我们练。你自己看一下社交平台上面各个的视频，各个的见证，你会看到。他们的一个表现，他们的一个改变，不仅是身材，还有整个人的状态、信心都完全不一样了。嗯，各位你可以看一下，你也可以的，感受一下。我相信你就是下一个发在社交媒体上面改变的男孩跟女孩。来 ，Let's go， 不啰嗦了，赶快，我们最后来一个，大家听了不会怕的，只有水手听了我会怕，就是水手怕水。Let's go， 你知道我为什么不怕水吗？因为我全身已经是水了，所以我不怕水。OK， 他也不怕，因为他一天到晚滑水，不要做手臂的操，他水性很好。来 ，Let's go。对，你在跳什么？怎么那么开心啊？滑水，你擅长的，在左右。好帅！不要做手臂，大力水手，你的手臂要不要线条更好？赶快跟摇起来！对，花，来手不放下来哈，我们左右。很好，来换个动作，再一次，放，手很酸，不能放下来。来，从头来一次。我就还在点，没钱带风筝，就随主管把运动送了走。只有一种娱乐，不小心当兵的白场。来扩胸，手势成一个90度的形状。对，不要看李李，因为他动作不对哈。看我就滑水，这可以看他，看他水性好。来，我滑水，我标准了。来手。手不要举过高，就在眼前。对，对，再一次。好呀。来，手不放下来，继续。一、二、三、四、五、六、七、八。二、二、三、四、五、六。来，换个动作。一、二、三、四、六、七、八。二、二、三、四，来。调整一下呼吸，我们再一个。好，大力水手，手有没有一点酸了？有，非常酸。你的手有没有一点酸了？再一次你就酸了，相不相信？啊，想放下来了。是不是很想放下来？好想放下来哦。我们看，最后 ，Oh yeah！ 手感觉到很酸了吗？有酸的帮我刷一下酸。这是正常现象，不酸跳这个操干嘛呢？我
都要把手跳酸，手臂酸，肩膀、手臂都要做出好的线条。外面甩掉蝴蝶袖、拜拜袖，都酸，酸了吗？你再做一个这个，刚才来这个，对，这个时候是这样子，好，手肘这样子，对，打开手掌，对，往前，对，这就是三头，对，不是这样，像顶东西一样，对，哦，这样很酸吧？是不是？你的手臂就要这样子来练，你看你都练不对，他还能练出线条来，你们要练对的还得了吗？没一个，哦，不会到教练这个样子。一般就变金刚芭比，对，不至于哦。我们没有负重，顶多拿一个小沙袋，大家不知道会这样，好不好？继续来，调整一下呼吸，来一个俯卧操，这个相对比较简单一点，让大家能够随意进来跟我们跟跳的人会觉得，哎，有点成就感，我能跟上哦。这个动作20秒，休息10秒 ，Let's go， 可以吗？可以，可以吧？俯卧一下，怎么样？腰细了？对啊，好细啊，怎么讲？因为汗流的很多，因为汗流太少。对，来左右摇摆，开始。这摇摆操，腰也会越摇越细。你看，你跟着我腰，要摇出感觉来，摇着好像走在大街上，就你是那个靓仔、靓女、靓仔、靓女。Come on， 打嘎好，不打嘎。这广东话讲一讲不会讲，怎么办？好，调整一下呼吸。下一个动作呢，稍微比较难一点，是因为它要跨出去的时候手往后伸，但不用完全伸直，微微弯就好了。也要摆动，背挺直，对，很好。好呀，很好，再一个。记得要呼吸，要吐气。他不呼吸，他能憋气。啊，有些人在运动过程当中就是憋气，对，所以很容易岔气哦。哦，不，很容易什么？脑部缺氧。对，因为在无氧的训练当中，如果呼吸不调整好，会很容易缺氧，就打哈欠、嘴唇发白，有这样现象要赶快去治。左右，你不要乱做啊！我不讲你都不知道做什么，是不是？是。你这种学生在学校，老师应该很喜欢你吧？是。脑袋空空的学生 ，OK， 调整到。这个叫做听话。下个动作是，教练说什么就做什么。下个动作是什么？下个动作是摇摆。对、okay ，哇，好聪明！你看，你不要真的以为他笨，他很聪明的。屁股向后坐一点，对，摇起来就不一样，面带微笑。Oh yeah， 你要运动得很开心快乐。你才能吸引旁边的人加入你。Come on， 不能有痛苦面具，展开你的笑容，这种动作你可以的。Oh yeah， 而且我可以敲一敲我这旁边两边，好舒服啊。四个动作，我们再来一次，调整一下呼吸，从第一个摇摆开始，要跟着节奏摇摆，要有一点这样的感觉，好不好？我相信你可以的。好，来准备，3、2、1，Go。左右摇摆，很好，再一次，第二，很好，再一次，最后几秒钟。有人会说你热不热？我会告诉他我当然热，但为了你们能够想在大自然跳操，我们早上就起来跳了，要把那种沉浸式大自然里面给你感觉一下。来，左右。千万不要觉得我们后面太美，是 key 上去的哦。对，我们是真的。教练表演一下蜻蜓点水，好不好？等一下给你们表演一下跳水。表演什么叫做深水炸弹？碰汤。好了，左右摇摆动作非常简单，记得你的臀部一定要向后坐，微微挺直。3、2、1，Go。向后，动作简单不会难，但是呢，这时候因为你心率已经从刚开始到现在，像持续在燃烧你的体脂肪，但我要保留你的体力，要让你忽快忽慢，间歇的训练，对，就这样子，好不好？最后一个动作，左右两边敲，跟着我们摇摆，再来动一下，3、2、1，Let's go， 蹲下去屁股。对，
推你，你膝盖不要往前，屁股向后坐，对，有一个这样的感觉，对，呀，敲你的大腿，对，很好，快完成喽。熬夜啊，很棒，就这感觉。这本书服动作其实不难，对，但是我们持续在燃烧身体的体脂肪，因为练到现在已经超过将近已经30分钟了，对，所以你在这个训练的过程当中，你的暴汗、你的努力都不会是白流的，好不好？可以，各位，现在这个动作不算是心率很高，顶多大概100出头一点点而已，嗯，但接下来这个要把你心率拉高。哇哦，好不好？如果有小沙袋的，记得可以把小沙袋拿起来，增加点重量。新朋友千万不要想这件事情，能跟上就可以了，好不好？今天在我们的直播间，我们要帮助你把心率拉开，再给你一个挑战，就是让你自己一生一定要全力以赴。是，当难关来的时候，挑战来的时候，我们要有一种态度，就是全力以赴。OK， 我们一起来一个周大侠搏击操 ，Let's go。对对对，哎，不要再漏了啊！注意一下。做一个大侠，怎么可能怕被埋没？练一身绝世武功，我才不怕关关难过。别为之风浪，人生不过苦和甜。当生活给我一巴掌，我还他是何权？哦耶！哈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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万头神，勾起，勾拳，勾起，勾拳，勾拳，加勾拳，加速，摆正。好，往后看。在这。OK， 把手放头上。我到三楼，三楼不是二楼，三楼。准备。好。很好。一起抬下。鼓气，不要憋气。再次。准备换右脚。Go。完了，看。再来一个。5 4 3 2 1。哦，过瘾。就这种感觉，调整一下呼吸，继续一下，来加油，最后组合拳了 ，Come on，Let's go。楼梯，加速，楼梯，再一个。我们看。这暴汗吧，我的皮肤应该可以吧 ？OK， 没有化妆，你们稍微免一下哈、啊。我们这暴汗化什么妆也没有用了，全身的湿疹。我跟你讲，最好的护肤品就是你的汗水。OK， 所以每一次的训练，把你拉高心率、降低心率、拉高心率这样的一个重复，让你的身体不适应，然后在间歇的训练当中达到一个非常好的燃脂效果，然后就把他的汗给逼出来了。所以如果有一些不爱流汗的女孩们，或者是不怕流汗的男孩们，这个方法呢是非常好的，就会让你慢慢的开始，你的身体受不了之后呢，就会慢慢习惯性流汗。为什么大家跟我一样会流汗你知道吗？因为我本身小外号就叫做流汗强，因为我姓刘嘛，就是流汗，流汗强。好了，跟着我们继续来一下。今天有一个操教你一下，你跟着一起，越多人跳，这个操带来的乐趣越大，好不好？各位，我们一起来一个复合式操，消消气，新朋友友好，你也可以跟着一起动一下。Let's go。这背景不是假的哈、哦，再跟大家确认一下，这是真的。来，别生气，一起消消气，跟着我们一起来，屁股向后坐。上半下半身只要微跟不动，上半身手刀往前，前面两个动作都只是动上半身。来，加油，很好。再一个，往前看。哦，调整一下呼吸哈。下一个动作，手胸下三，腋下夹紧，屁股一样向后坐，屁股向后坐，屁股向后坐，膝盖不要往前。
这个动作不好意思，稍微累一点点，手肘碰膝盖，手肘碰膝盖，脚往斜着走。消气都被你弄生气了，再给我一次机会。好，来屁股向右向左，预备 3, 2, 1,都会相对比较累一点，对不对？感受到了吧？感受到了吧？前面两个都比较轻松，来调整一下呼吸。第一个动作，手刀往上 ，OK， 下半身不动，屁股先向后坐，对，手刀往上。第二个动作一下夹紧，好。来，屁股先想，来站直，屁股向后，不是膝盖，屁股向后，屁股向后，对，不要膝盖往下，屁股先向后，再一个。斜的哈，脚斜的，斜的 ，OK。左摆好。你跟上来，我说过我会跟上你，只是比较慢。OK， 左右，你的脚呢要并，微微并，同一个方向，同一个方向。我的眼睛都是你的汗。香还是香香？香香，是香香。好了，各位消消气，消完了，相信你，即使情绪有不太好的，你也不会生气了。接下来调整一下呼吸，喝一口水。我们呢，来一个稻香。你知道为什么要跳稻香？为什么？因为这个环境是那种所谓的大自然，大自然，稻香刚刚好，让你在跳操的过程当中，仿佛沉浸在一片大自然的稻香。会有小青蛙的声音吗？会有，你听，小青蛙声音，好像真的有。你听蝉叫的声音，呱呱。你听鸟叫的声音，你只要仔细听都能听得到。对，各位，给你来一个成年的稻香，来 ，come on， 感受一下，是不是？滑水。小青蛙。
打开电视看看多少人为生命在努力勇敢的走下去，我们是不是该知足珍惜一切就算没有拥有。左脚右脚来跳，开合开合蹲跳蹲跳摆棍，把阳光洗澡，小青蛙来，为自己的人生深渊上升，现在还涂上喜欢的颜色。功成名就不是目的，让自己快乐快乐，这才叫做意义。不愿的纸飞机，现在终于飞回我手里。左脚，来，开始蹲，跳。蹲跳来 hold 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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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来再开合一次，很棒，来，现在最后了，我们要休息一下，我们要最后一首了，好不好？来，好的，可以吧？好的，要不要再休息一下？走走，带你散散步，来，走这边，调整一下呼吸，看着一下美景，看一下这个蓝天白云，美好的时光，就这样，我们就在这个当中呢，把你推下去，你跳下去，我会把你拉上来。我跳下去会说你不小心，他如果太深的话我掉下去，你会游泳不要害怕，好吧，你会游泳不要害怕，来吧，最后各位不要开玩笑了，所以我们来一首，每个人要记得从这边离开之后你一定要记得一件事情，就是要记得要勇敢，勇敢面对你人生的挑战，勇敢面对每一件事情能够让你成长的困难，好不好？要勇敢， Let's go。 Oh yeah，还记得怎么教吗？知道吧哈，超已经烙印在我们身体的 DNA 里面了， DNA 一起你的身体自动就动起来， Let's go Come on My friends 你好吗，我们真的好久不见，逛街吃饭聊天，烙印了吗？烙印了，没有我在前面你烙得了吗？ My friends 别气馁，烙了70%，劈腿，手抬起来，看那片星光有多美，来上下，青春的太阳照着，让我的心发烫着，关于旅行的计划，是的我还没忘记呢，那个更厉害的梦还是一样深刻，准备了，记得要勇敢，但从不难管，再次坚定的意志是百分之百左右，勇敢的成分本草纲目没有记载，上下，只要你肯抽动起来，再次，记得要勇敢来冲过难关，更好的你我是多么期待，难过的时候就把我的视频打开，上下，他人在相见让我的表情目瞪口呆，调整你的呼吸，闭嘴，来把手举起来，很好，最后一首啦，加油加油，5、6、7、8 My friends 别气馁，你要好好照顾自己，不怕夜太黑，走，看那片星光有多美，上上下，关于旅行的计划，是的我还没忘记呢，原地踏步，那个更厉害的梦还是一样深刻，很好，手画圈，记得要勇敢，打开冲过难关，坚定的意志
左右左右左右上下，只要你肯就动起来，展现期待又勇敢来冲过难关，更好的你我是多么期待，左右难过的时候就把我的心打开，怕你再想见你，让我的表情目瞪口呆，鸡腿左脚右脚左脚右脚，跟我鸡腿一样，是不是怎么又是不是记得要勇敢来冲过难关，坚定的意志是百分之百，左右勇敢的成分变草稿木没有记载，只要你肯就动起来，记得要勇敢来冲过难关，更好的你我是多么期待，左右难过的时候就把我的视频打开，他日再相见让我的表情不能够呆，鸡腿右腿先踢，谢谢你，目瞪口呆，欧耶，哎，你最后跟上来，所以我说在你的路上我要跟紧你，我就一定会跟紧你，所以各位男孩女孩，你们一定也要跟紧刘教练哦，不是我是我提醒的嘛。好了，今天呢我们整个课程在这个当中其实给大家一个算是中强度的一个训练，对，让大家在跟我们跟练的时候有不同的一个训练的操课，不同的程度让大家可以好的练习，不会很累，不让你今天一定会让你很爆汗，有没有全身爆汗像我一样啊？对，有没有想感觉心情很快乐？对，有没有觉得你又战胜了自己的偷懒跟软弱？耶，今天又拿回身体的主导权了，你的人生又开始能够朝着你期待的目标跟梦想迈进。未来刘教练也会录非常非常多这样子漂亮的影片供大家使用，如果呢你们到外面外地出差旅行 anyway 到任何地方，这个影片一定会成为你的帮助或者是你的陪伴，然后有哪一些好的地方好的城市有漂亮的景也欢迎提供给我们，对，让我们能够找到一些美景带大家来跳槽的。接下来呢我们在各个城市也会跟线下男女团碰面，在一些跳操的场地呢我们可以约一下，一起在媒体当中享受跳操的快乐，要记得点赞关注，然后呢并且把这个视频分享到你身边的更多的好朋友们，让他们都可以健康的动起来，来吧我们一起拉伸放松一下、yeah. 感受一下拉伸放松舒服的感觉，来吧 Go 来跟着我们一起拉伸放松一下，来吧，你看在这个树荫下分多精哦，天然的氧吧当中慢慢拉伸放松一下，吸气吐气，吸气吐气， OK， 把手放水里边，肩膀拉动一下，下巴碰着你的肩膀，好舒服，我这边酸酸的，这个动作真的可以让你缓解拉伸哦，用肩手部的动作特别多，跳了非常多的手部动作的操啊，这肩膀再拉一下下，如果你没有好好拉伸，昨天你的肩胛骨还有你的肩膀就会觉得怎么紧紧酸酸的，拉到你整个背、yeah. 好拉伸哦， OK， 双手打开往后面，哇这个动作真的非常的重要，要整个背部拉开，舒服，哇调整了呼吸，尤其在拉伸的时候你的吸气吐气非常重要， OK 换一边，在你的手肘上面记得拉一下，因为每一次拉伸放松的时候切记好让你心情保持平静，你刚刚在一个心率比较快的时候想让心率慢慢的降下来，做个放松，待会我们再去洗个澡然后呢休息也会比较好，记得拉开的时候要吐气哦，OK OK 肩膀活动，对 OK 搭配你的呼吸非常好， OK 我也转侧是要让你看到你的手往前拍往后拍就一下，很好，OK， 双手放在后面，收紧，背挺直，
听着虫鸣鸟叫声，哇，慢慢的让心率降下来，慢慢的吹口气，让你的汗流干净，非常好，哇。OK， 接下来双手在你的在左边压一下下，对，很好。Yeah， 调整呼吸，对，换手，好。Yeah。好 ，OK， 把我们的腿后侧拉一下下，脚跟踮起来，看看，再一个，慢慢，再一次，再一次。再一个 ，OK， 换脚。让他飘逸，刚好配上我的八卦机，别再不吃东西，瘦到不行。我看莉莉在你身上就像一把风的吉他。把你整个腿后侧，好好拉一下。好，再一个。有一个 OK， 非常好，接下来可以互相扶一下下来到我这边，对，一个抓左脚，一个抓右脚，把你俯视头拉伸，对，我们要让面对面也可以，来，嘴巴这里可以的，哇，你刚刚还偷吃蛋白棒，现在就走蛋白棒了，好，所以换脚，记得大家如果在运动过后，如果呢身体这个时候是非常适合补充蛋白质，所以运动过后可以记得补充点蛋白粉哦。那我们在这种冲一秒钟的地方拉伸，是不是很顺？你一定以为这个声音是假的，这是真的。其实我们应该是你弄左脚，这样我们的手才可以互相支持，不然我们还是不行。OK， 好，最后来双手合十，闭嘴。OK， 嗯，侧一点点，好，侧一点点，前面侧一点点，这边啦，双手放松。对，平胸背平侧。你让你的手肘往外撑，对，拉一下，最后了，好好拉伸一下，对，背挺直 ，Yeah， 棒，好 ，OK， 最后，背，对，跟着。阿古呀，好了，哇，舒服吗？希望今天这个课程你会喜欢，也欢迎大家持续跟着我们直播跳操，每一次我相信都会让你有新鲜感，有不一样的事情发生。今天祝福你能有一个美好的一天，好不好？我是刘教练，我是丽丽姐，我们下次见，拜拜。